你也断好了。换成这个，它反而变成直接把它撞烂。哇，它变成直接掉下去了。不对，你这个要留着。这样吧。哎，有了，这样就没有摔了。不对啊，这不就跟我一开始一样吗？现在问题就是那个车子过不去。哎，对，这个问题根本就一样。哎，母子卡西。问题就是这第二蓝色那个车会过不去。我个点海。敢过啊耶、yeah! 浪费一堆时间，原来最简单的就能过了，扑食之力。哈哈哈哈，又过了一关，太赞！A B C， 哦哟，加帕利巴斯呢，又可以拉了。啊，这个 A 是怎样 ？A 要这样 ，A 要这样过去，然后下来这边，然后起飞，那 C 再到对面这样。有，我有构想，不过预算就17000，超抠，垃圾游戏。会碎，这个很简单，这就拉下去就好了。是不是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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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Come to the Japaripa。 这一关我一看就有构思了，很赞，有头绪就好办事。不过我没有预算了，妈的！蓝的啦，不要再闹了，弄阿小北七哦，我说北七 Siri 又跳出来了。我行，聊聊
无钱，欠钱，欠钱，银行借钱，有唔免阁经。罗多罗拉达，日历。你不要再把人家的东西撞断了，大哥！我求你了。看你有多胖！等一下，假帕利巴斯太胖了，到底是怎么过河的？至今我仍然无法理解。然后那个懒得又很智障。他应该是因为这样子冲击力造成的，他如果可以平稳的过去的话，就不会有那个冲击问题。那我这边要重造就好。这样嘞，完全不用伸缩感。哒啦啦啦啦啦啦，这边要翘起来。哒啦啦啦啦啦啦，耶！不用伸缩感，我第几名？6707，菜。好了，又过一关了，我觉得很棒。啊，这是怎样？14000，叫我从 A 到 A， 哇，干这个赞，这个赞，我会，我会。谢谢纳库拉，纳库拉2440，感谢。哎，那你怎么软软的？哒啦啦啦啦啦啦，类似赢了，快过了，快过了。哇，我已经好久没有玩到这个我一看就会的关卡了。Too easy。不行，你要再平滑一点。干！
在做人要再圆滑一点，圆滑滑。波奇，哎，那等了了嘞，干，滑，谢谢松哥，感谢。哎，不是哈，你怎么一要滑就不行了？打掉重做比较快。谢谢 QWER79792， 感谢啊，他那个会撞到、哦，那不能这样做，不能这样做。微起飞 ，try it。哎，软羞羞呢？哇，超过预算！大哥啊，啊那软羞羞，算了，先这样。哦！失败。看一下它飞是怎样好了。哎呦，好像可以用悬吊的哦。不然我用二重极限好了，发挥一下我的创意。它这样不能固定诶，可以。我等你老 Q 阿咪。呀！它不能晃欸，不要晃啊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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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它不晃好像有搞头。嘿嘿嘿嘿嘿！它只要不断，不会。断掉就没有问题了，太远。这绳子的承载力怎么这么低啊？率先断掉了，是不是那个？是不是那条绳子？对啊，是那个绳子先断。白痴绳子。突发而为，这样嘞，干，那个绳子一定他妈给我断。哎，有了有了有了，碎碎碎，烂屌绳，没用，我还是靠我们钢筋之力了。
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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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快了，过。国家全教套路招式灵活。哎、欸，感觉不用啊，他既然都要过了。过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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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呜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哇，过！呜！等一下，这个不能穿过去哦，垃圾游戏。嘛，不然直的嘛，好不好？直的嘛。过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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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干嘞！那怎么办？我知道了，下面不行，就从上面吧。梦想起飞，那些 E Z R A A 啊 ，R A Q， 哎，285，感谢。干不行。不够起飞，再起一点。得得得得，呜！妈的！起还要更起，是要超过预算了。干！七七七七七七七，呜呜呜呜，爬坡力不足，他这个没有那个加速度，没有重力加速度，要怎么办呢？得得得得得，呜，可以，就是你了，不要再笑想没有力没有用的那一条了，这一条比较有用。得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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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！哎哎哎！不要断，不要断，不要断！不断就是你的。得得得得得得得！这个版本我已经掌握到了，它还是可以飞车，但是你的角度一定要对，角度对了，它可以任意飞。错了一定断，像左边这个就是一个例子，有没有？这个重力加速度可以承受，所以这个怎么样？哇！哎呀，啪！再来，给我更好的角度，让我飞！不对不对，太低了，这样看就太低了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超过预算，超过预算，太高了，我预算没那么高，我买房基金就30万，干，哈哈哈，我知道了，干，这样反而超过预算，超贵的。快了，快了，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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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用一个第二跳台，感觉到了，就是那里。この瞬間，干，你太脆弱啦！好，先给你超过个500，我看一下状况。不行，你还是太脆弱了。找问题出在哪里了？
这样嘞，干，这样嘞，噔噔噔噔噔，干。他是那个冲击力没有办法顶住，是不是？哇，不行，他这样子反而更惨。为什么？我全过嘞，我刚不是超过预算吗？没有不对啊，不是啊，这个不是我的，我不是超过预算吗？14936。我超过预算了，所以他这么计算方式不用放在一起哦，你只要一个就过就好了，干你嘛！他不用三个同时要求，你一个一个过就好了，你可以他妈超贵，然后承载力 OK， 然后超便宜，承载力给他爆。我没有发现新大陆啦！哎呀，哎呀，又有偷吃布，耶！好了，既然发现新大陆了，我看接下来就轻松了。哈哈！哦，又是这种关卡 ，C 要过来，它是三台车一起嘛 ，A 先，然后 C， 然后再换 E。我说 A C 不是你，投资不不不，哇！你看连续两天我们都发现新大陆，又是这个。这个之前我怎么过的？这个我记得，第二章的时候有一模一样的关卡，不过它只是变三台车，不过三台车都算轻的，道路只有四台。我觉得还是以那个啦，还是以承载100%，然后预算内过关为主。真的不行，我再分开过，这样就比较轻松了。C 要直走 ，A 先过 ，A 要上去再下来，然后 C 要下去再上去，然后 E 要上去再下来，哦，所以我要这样交叉把那个给东西。不过这关没有那个开关，就是难度应该不到很大了。这个我知道。造桥大师，就是我，而且我还发现新的偷吃布模式。快笑死了！他这个是怎样 ？A 先过的，对，反了。安安，抱歉，不是啊，那我要怎么那个？为什么这边会断呢？就断三桥，断正存，纳命来。看一下哦，千灵，感谢新的订阅。看看哈，哎呀，龙抬头啊，右边这个永垂不朽，而且我这个要下来。我看一下哦，它那个分离点我需要研究一下。
虽然跟前面的关卡一样，不过这边我倒是没有什么好小想法。这个做法应该是一样的。我要怎么让它这样子啊？就是变成血的。新唐风 Twitch Prime， 感谢。我要怎么让它变成血？这位朋友这么会造桥，有兴趣重新装移民到我们大桥头窝？不要。哎，你哪？等一下啊、哦，我先研究右边那一条要怎么那个。他是不是要做很多那个啊？做很多的那个，很多的伸缩感。先确定一下右边这一条到底怎么做。这个要向下，你要吸啊，还是这样？降吸，降吸毒具。想想看，我要怎么让它变成就是我要的那个状态？我觉得学会这个我就出头天了。嘟噜，我要把右边抬高，左边下拉，这样子。那我要怎么拉？这样下拉嘛，然后这边断点，这样嘛。然后我先看看右边能不能够这样下来，一点一点来好了。好，好，右边可以下来了。那我要把左边抬高。边抬高的话，应该说右边要抬高。这边我要怎么把它提上去？这样。这样。好像不太对哦。哎，不对，对不对？不对，我把那个角度拉小一点就好了。10%，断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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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笑死我了。这样，
我要不行，这样就会断。我觉得我很棒。笑死我了！好，我想想看。啊，如果弄传统一点的嘞，这个人比较创意，不如那不然朴实之力好了。这样呢？谢谢阿八五一二三，感谢。哎，你根本就不会起来，靠北啊！为什么你会这样嗨？不要这样嗨呀！哎，我想想看哦。都悬空好了，尝试一下我的旷世巨作。看旷世巨作开始都没办法，它根本不会固定。好，想看到底要怎么拉起飞。啊啊！怎样？你怎么不动？你计较啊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没有必要这样吧？不对啦，怎么会这样？不是应该要下来吗？对啊，怎么突然之间我脑袋就打结了儿？怎么世界跟我的刚刚的世界不太一样了？莫名其妙穿越。不是啊，为什么它会变成这样？你不是应该下来吗？你不是应该这边分段吗？二二。下来嘛？为什么这个不说了？你怎么了？你是受了什么心灵创伤还是怎样？想想看哦，这应该很基础才对啊。二，没有啊，这应该很基础才对啊。
智障再见。如果顶这里，他这个是同时的，所以我要做成。这样嘞，哎，它直接断啊，这个反而不行。那这样嘞，他如果可以等他停下来不晃了再前进，该有多好！哎，类似类似类似，快过了快过了，那这样嘞。不行的，他这样反而会断，为什么？这样的，这边会断，为什么？对啊，这个应该没有这么困难。这样嘞，撞起来。哇，这个应该蛮基础的，可是我做不出来，没道理啊。这是我一开始设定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它这个不会收缩啊？二啊，这边用二了，这样。干。它会变成这样哎！哎，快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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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！干！
类似，类似，类似。なんで？这样。重做出 Y 哦，太远了。哎，啊，为什么你又变这样？这边收多一点，这边变40应该可以。这个角度上不去，它这个角度需要再更高一点。对啊，他这个角度上不去，说这个就没意义啊。那我是不是应该这一条换成这个算了？是哦，哇，这样这边会没有力耶？不对啊，它都一的话不可以。不行，这边一定要分耶。就没有意义啊！可是这样子角度就不够，我根本抬不起来。我抬不起来要怎么办？哎、欸，为什么？一二二一二二二。
这个拉不起来的问题，你只能用类似这种东西去补强。可是这个会引发别的问题，就是，看一下，我觉得会有别的问题产生。哎呦，可以耶，它这样承载力够吗？可以啊，承载力是够的耶。哎呦，它的承载力是够的。帅着的。喂，哎哎哎，吓我一跳！这两边哪里不一样？咦，什么东西不一样？二一，一二，这边要跟着一，这边要跟着一才对啊！那这里嘞？应该有哦，这边没有断啊，这边要拉断。哎呦！我哎，哎呦！下得去上不去的。对，这个有这个问题。他这边因为有一点点隆起，也给弄整，弄我整干。哇，好不容易走到这一步了，也给弄我灯，麦克隆啊！是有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不要接在一起。谢谢贝尔0129，感谢。你也是弄我灯呢，干，可以。春日又想洗嫩，干，他会把它撞断，这样不行。啊，如果让它软掉嘞？不对啊！啊，你软掉，连一开始都上不去啊。嘿，我已经做这么漂亮的装置了，结果却上不去。啊，还是角度再调，我把那个收缩角度再调一下，或许他有办法调到说就是，该按怎么断。所以有办法调到就是那个角度可以。可是这个极限啊，30哦，可以耶，我再收多一点，收个35好了，收个35我就可以。我刚以为这是50。哦，哇，干，好美啊！天啊，我干你老子！哇，真是给我希望又给我绝望，哎，妈的逼！不然33好了。
看来就微调这个角度到比较漂亮的状态了。这边会断，这边这一根是三小，这一根吗？谢谢疯狂下杀99，谢谢。那不然我用绳子拉拉看会发生什么事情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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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干不爱不爱鸡啊，它是这一只嘛，二这一条在断嘛，欸，我想看要怎么强化这一只啊，如果这一只用绳子咧，谢谢 Coffee Cat 0408，感谢。用绳子承载力应该会提升才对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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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了有了，绳子管比较屌，上上啊！有志者事竟成，上去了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噗西！我看这个好酷哦，我造了一个好酷的桥。耶！60646，好，成功，不错不错，这就是我理想中的桥的样子，造出来了，开心。啊，这个很酷，中间一个白痴热气球，你知道这种桥造法真的很靠北，就跟拿现实还有游戏比的人一样。这个要怎么造呢？我们要造一个桥，然后完美的回避掉这个热气球。操你妈，怎么不是这个热气球，滚蛋。好，因为这个热气球的低能设计，而且它热气球上面没有点，我们一定要先行强调，这上面没有点，没有点，没有点，盖任何大便它都不会有，就是不会帮你做任何事，做拱桥好了。没有点，哎，突然想要过山车一下，哒哒哒哒哒，我看还是算。40万，做那个还好一点，跟上一个问题一模一样，做拱桥吧。只是它这是多了一个后拉支撑可以拉而已。嗯，高度怎么不一样？好，嗯，直接就断，你也太没力了。好像不行欸，它会弹那一下欸，重来。
这样吧。哎，你不能这样给我弹起来啊！好，这样好很多，完美。应该可以，它两边如果架在一起，应该我看就没有问题了。亮。断。哇，这预算开销好大，我想要有40万没差，结果他现在就已经那个了。谢谢 Line Edge Kurisu， 感谢。对。下面会断。不敢。这样，嚯，嚯，力拔山河。嗯，嚯，哇，这样看起来好有力哦。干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我看一下是哪个低能二。哦，原来是后面那根先断了，对不对？不如，干。那这样每一根绳子都会出事。哎，不一定哦。